起因呢，就是有同学充电问怎么录环境的声音。那么这期视频就介绍一下3种配置，分别是初级、中级、高级。在说这个之前呢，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在户外就是防蚊液。这里给大家安利一个防蚊液，这个是亚美的，基本上在普通的户外，还有东南亚这些地方就基本够用了。野外不说，就是普通的户外，肯定够用了。然后最初级的录环境音的就是这种机顶麦克风，它是3.5接口的。然后我这个呢是科迈的 V30 Pro， 那么它的优点就是价格便宜，然后设置简单，插到那个微单上面就可以用了，也不需要过多的设置。那么对于要求不高的，只需要录一些周边的环境的声音的用户呢，这个基本够用了。那么缺点是什么呢？缺点就是说它是没有办法放大信号的。那么比方说你录一些比较轻的声音，有可能就是说不会很理想。那么还有一个呢，就是它也没有办法足够靠近声源，因为它和这个微单就在机顶上面嘛，所以说没有办法可能足够的靠近这个声源，所以声音效果可能会不是很理想。那么中级的设备呢，就是这个指向麦克风，我这个是谛听的 S Mic 2，然后再加 Zoom H5。那么先说他们的中级设备的那个缺点呢，就是价格比较贵，这一套呢大概需要3700到4000块钱左右。那么它的优点是什么呢？优点因为它和那个相机是分离的，那么你就可以把麦克风足够靠近声源，比如说海边，比如说是鸟叫、虫叫，那么你就可以单独拿这个麦克风足够的靠近这个声源。那么这是它的优点。第二个呢，就是说是它可以提供信号放大，像 Zoom H5 它就有信号放大的这个功能。那么有些声音比较轻，那么你就可以把它放大。那么再高级的设备就是 Zoom F 系列的录音机，就比如说是 F4，价格大概在5000。那么你也可以换，比方说麦克风指向麦克风，你可以换更好的，比如说森海塞尔的 MKH416。那么 MKH416价格大概在7、8000，那么这就是1万多的设备了。那个是比较高级一点的。还有更高级的，就是说是我后期把这里放一张图，就是它是一个锅，然后麦克风在中间的。然后这种呢是专门录那种野外的稀有的这种鸟叫啊、虫叫啊什么这类的声音。那么它的原理就是说是把这个声音更集中到这个麦克风这里来。它这个适用的场景呢，就是说你没有办法靠的这个声源足够近，那么所以说它需要有这么一个锅来收集这个微弱的信号。无论是初级、中级、高级这3种设备都需要注意防风。那么防风最普通的呢，就是这种海绵套子。那么海绵套子的话呢，只能适用于一些轻微的风声。那么再防风等级再高一点呢，就是那个毛毛套。我后期这里再放张图。那么就是它适用于在海边啊这种风相对来说比较大的。那么比毛毛套子这个更高级一点呢，就是那个金属的这个罩子，这种适用于这种比较强烈的风，比如狂风啊，或者是你在船上面啊这种比较强烈的风。那么基本上也是说到毛毛套子这个级别，普通用户也就基本上都够用了。那好，接下来我们就带着这个谛听的指向麦克风，还有这个科迈的机顶麦克风，我们到海边去实际录一下。Go。H5 的放大增益设置和录说话时候一样，电平表的峰值一定要保持在-5dB 和-10dB之间，不要过爆也不能过轻。参考视频中 H5 的电平表。